这是一张来自于朝鲜的美元假钞，也被称为超级美元。它之所以被称为超级美元，是因为它和真钞几乎所差无几，只有用放大镜才能发现细微的破绽。比如这里真钞是闭合的，而假钞则有一个小缺口。再比如这里真钞是模糊不清的，但是假钞呢却给补齐了。那毫不夸张的说，假钞比真钞还要真。那么朝鲜的超级美元是如何被造出来的呢？它又是如何流向市场的呢？1989年，菲律宾某银行的职员收到了1沓美元，按照工作流程，他需要通过验钞机再把美元放到保险柜里。这些美元顺利通过了验钞机，可是当职员往保险柜里放钱的时候呢，他总觉得最上面那一张美元有点奇怪，但具体说不出来哪里奇怪。于是他就连续过了好几次验钞机，但是结果还是没有问题。这个时候银行职员还是拿不定主意，所以呢他就把美元交给了行长，行长又把美元交到了菲律宾国家银行的手中。国家银行一看确实好像有点问题，随后呢他们就把美元送到了美国特勤局的手里。特勤局拿到钱之后，对钱币进行了常规的检测，比如说紫外线灯、防伪线检测、纸张检测等等。经过这一系列检测之后，钱币还是没有问题。于是特勤局找来了一个专家用放大镜一点点的检查，最终他们发现了2个细微的错误，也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那2个地方。在此之前，美国也经常查获假钞，但这一次呢和以往完全不同，因为这一次的假钞真的是太真了。首先，它用到了凹版印刷机，这种印刷机非常昂贵，而且呢非常重，一般是用来印钞票、护照，一般的犯罪团伙根本买不起，也买不到凹版的印刷机。其次，假钞的材质非常的逼真，美元的纸张并不是普通的纸张，而是75%的棉加上25%的亚麻混合而成的。而全世界也只有几家公司可以生产这样的一种材料，所以犯罪分子几乎很难从材料下手。除此之外，还有油墨、防伪线、暗纹等相关的一些防伪技术，一般人根本破解不了。综合所述，美国人判断这次的假钞事件不是犯罪团伙所为，而是某个国家的行为。既然假钞已经到了菲律宾，那么就说明流通的假钞很可能已经非常多了。所以呢，事不宜迟，特勤局立刻开启了调查。由于这一次的假钞事件是国家行为，美国人就先从敌对的国家开始调查，比如说伊朗、古巴、叙利亚。调查了一圈之后呢，他们最终锁定了朝鲜。美国虽然盯上了朝鲜，但他们并不知道朝鲜是如何生产和分销假钞的。换句话说，美国人并没有掌握实打实的一些相关证据。所以在接下来的几年中，美国和其盟友对朝鲜人额外的关注。4年之后，第一条线索出现了。1994年，5名朝鲜外交官在香港被捕，警方在行李箱中发现了43万的超级美元。同一年，一名朝鲜富商在澳洲被捕，他试图把25万的超级美元存到银行里面。2年后，一个与朝鲜有关的日本人因假钞被捕，再来就是朝鲜外交官在柬埔寨被捕，在蒙古被捕。但这种种迹象都表明，超级美元的背后国家大概率就是朝鲜。与此同时呢，脱北者的描述也证实了这一点。根据脱北者的描述，朝鲜有一个39号办公室，简称39号室。这个39号室原本是一个财政办公室，但是呢，从80年代末开始，朝鲜的经济情况急速的恶化，很多人连肚子都吃不饱。几年之后，朝鲜爆发了史无前例的大饥荒。那么应对这样的一个问题，朝鲜想尽办法来搞外汇，来购买物资，但正规的生意来钱太慢了，所以呢，39号室逐渐成为了一个从事违法活动的部门。比如说假币、毒品走私、武器买卖，这些创汇的项目呢，全部都来自于39号室。具体到假钞的印刷，则是由一个名叫62号的印刷厂负责。工厂里面有2台凹版印刷机，一台来自于瑞士，另外一台来自于美国。工人们都经过了正规且严格的培训。当工厂造好超级美元之后呢，分销的任务就落在了外交人员的头上。他们利用外交豁免权把超级美元带到了世界各地。由于超级美元太逼真，大多数的国家呢都难辨真假。调查到这里，美国人几乎可以肯定超级美元就是源自于朝鲜。但是呢，美国人对朝鲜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办法，朝鲜就是死不认账。于是呢，在1996年，美国推出了新版的美元。那么这一次美元用到了光变油墨等新的技术。然而没过多久，朝鲜也从瑞士购买了一批光变油墨，很快新版的超级美元也再次出现。
这次的超级美元仍然一如既往的逼真，但破绽已出现在钞票的钟表指针上面。真钞的指针会稍微突出一点圆圈，而超级美元的指针呢则非常的标准。由于朝鲜的外交人员已经被美国盯上，而公职人员买卖假钞其实也不太合适，所以呢，这一次分销的工作就给了各大贸易商。比如某公司把粮食运到了朝鲜，走的时候呢，顺便带上了50万美元的超级美元。当然了，这个顺便带并不是完全免费的帮忙，但也不是按照面额来付款，它的批发价格大约是面额的60%，也就是说100美元的超级美元，朝鲜卖60美元，这对于贸易商来说绝对是一笔巨额的利润。而且超级美元的质量好，供应稳定，版本更新也非常快，几乎很难辨别真假。所以呢，很多的贸易商、政客、黑社会纷纷的参与到假钞的分销体系中。其中被美国抓获的一个关键人物是一个叫做肖恩的爱尔兰人，他把超级美元卖到了白俄罗斯、捷克、丹麦、英国、爱尔兰、波兰和俄罗斯。那么经过他一人之手的假钞就高达2700万美元。为了打击日益泛滥的超级美元，美国警方诱捕了87人，并且冻结了一些涉案的银行资产。到了2013年，美国再次推出了新版的美元，这次新增了红色的元素、3D 防伪技术、微打印技术等高科技的手段。这次改版之后呢，超级美元的数量明显有所下降，但超级美元的减少并不是因为朝鲜仿制不了，而是他们找到了更快、更有效的赚钱的方法，那么就是互联网。根据不完全且毫无根据的统计，朝鲜生产的美元呢大约有20亿，但为了分销这20亿美元呢，朝鲜用了将近20年的时间。而随着互联网的发展呢，朝鲜黑客一天就能赚到15亿。比如在今年2月21号，加密货币平台 Bybit 遭到黑客的入侵，一夜之间损失将近15亿美元。那么这是有史以来金额最大的加密货币盗窃案。经过追踪，这些黑客正是来自于朝鲜，当然这不是朝鲜黑客第一次火出圈，他们之前的战绩和手段也丝毫不亚于这一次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今天这一期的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